来，7棒。打一轮猛攻。开局我就可以放。4分。啊？4分讲，4分还是3分？刚第8棒，刚从第1棒开始打，对，我最后一个发，然后最后一个是最后一棒，第9棒，最后一棒，打回来，打回来，至少碰到球啊！大家打到球就有机会了，因为今天的太阳真的很大，不要3振太可惜了。打不到才被3振啊！想办法啊，棒子错短啊，秒碰啊，都碰不到呗。他们哪有碰？妈的，有学老赵啊，大家都在打球，用身体碰啊。没有，不要棒子碰到就用身体碰。对，有3个声音，1、2、3，外伤。哦，我刚刚真的是，怎样？手球有一点。我们球是手到手边都撑不住，不会往这台怕回的，就这样打而已啊。打花点就在上，稍微哦，没有滚，不要这样，没有啊，这个是当垒球距离。没有，可能到的确啊，你那个后面接太没有，因为我要回2垒，这样根本来不及回去，太前面。因为1、2垒啊，要回2垒啊。不可以，不可以，是连回2垒。掉下来哦。好。而且可能变化球比较多。还没蹲到，你又练一练啊。好，金龙也一样。轻松，太用力了，都打到球下面。哇！哎呀！冷冻的披萨。一击出棒哦，控球很稳哦，好球就打，不要等。怎样是太外角是不是？没有，空中吧。有时候会带等，就是不想打而已，不是吗？积极出吧，打被玩弄。他这个局势也不下一次出炮。有时候会带等，然后球就会2个慢的慢带，2个慢的一个球就打。他就开特板，对。前面都有航法。他控球又准，他会抬啊，都会抬。那有时候就抬一点点。看他的重点放在，如果一开始放在后面，开。他挥棒的时候前脚要蹲。左边的还要歪过。好，歪过。中外也是影响最大的，现在变成这个，还第一种。好。来！我出节奏。慢了。努力。老师，他会设定，现在节奏投出来，这个嘛，他会跟着走。幸好我们其他就是一没选对，对。他前面节奏蛮快，他现在拉比较慢。他原本，可是我觉得他蛮快，没有让你想，我们不太习惯。OK， 来球。尝试一下设定一下。他上一局，感觉脚也不太抬。
会啊！球拿起来，哇够！不要被胜阵，我都够。那个，三垒啊！好三垒啊！啊！还好二垒。叫！好了！滑垒，这个不滑垒，我怎么不滑垒？不会滑垒，不会滑垒，滑下去脚会断。没有他可以。下一棒。是啊。还有。好，可以，算了。OK， nice， 内野安打。他想出局，他怎么没跑？没有啊，人才是可以跑啊。我没跑。这个是空的。他是比较强。OK， 放球再快一点，放球慢了。没有时间。好，他配球这边跑。OK。好。第三颗球了。放球出去就有了。我有2个直接哎呦呀！可惜。对，有点是。好像回3下来，积极出棒这么难哦。放地上就好了。